的雨季，雨滴落下的声音，有种寂寞的频率。谁可以融化掉所有情绪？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，心里的美好都要付一点代价。会后悔吗？会怀念吗？对你都不痛不痒吧。我们如昨那样不讲话，真的让心爱的人啊爱过我吗？眼泪是心。